本黎尼安，二十多天前 ，Netflix 创始人、董事长兼全球 CEO 里德·哈斯廷斯说的那句：“中国视频行业的三个大家伙太强大，我们不急着进入中国市场。”在圈内引发好一阵热议，很多人都不相信野心勃勃的 Netflix 在中国市场上真的会就此沉寂，纷纷引颈以待。Netflix 没让人失望，清楚自己在中国市场肯定打不过阿里巴巴之后，果断选择了曲线入华，中国动画电影暴走吧。失忆超人被 Netflix 以3000万美元买下海外发行权，这部由暴走影业制片，阿里影业、万达影视、暴走影业出品，阿里影业负责国内发行的动画电影将于今年暑期上映。而在一周前，他们才刚刚拿下刘若英首度执导爱情电影《后来的我们》的全球发行权。近几年来 ，Netflix 在与中国影视公司关系探索上十分积极，此前与万达、阿里均有传言，引发诸多猜想。而本次正式买下暴走漫画改编且尚未上映的中国电影，更是将这一段关系探索推至巅峰。从目前的迹象来看，或许在入华无望后，Netflix 选择建立一段亲密关系来缓和这种微妙的局面。入华无望，选择走曲线道路。 Netflix 创始人里德甚至曾高呼2016年要让世界上所有国家都能用上 Netflix， 但中国是个例外。 Netflix 一直积极地选择途径进入暴增的中国视频市场，但始终没有成功，短时间内或许也无可能性。众所周知，Netflix 最初一直希望以独立流媒体服务平台的形式进入中国市场，后来发现它在其他国家所普遍采取的模式在中国市场并不适用。 Netflix 需要在中国获得包括网络视听许可证、互联网电视内容许可证、 ISP 运营资质等在内的多个不同牌照，而这里的监管环境也是此前所未曾遇到过的。在2016年的 Netflix 第三季度财报电话会议中， Netflix 的 CEO 哈斯廷斯曾经承认独立入华的失败，随后 Netflix 找到的解决方案就是通过与中国视频网站合作，以内容授权的方式进入中国市场，借助国内视频网站上线内容。不到一年的时间， Netflix 就完成了爱奇艺、优酷、腾讯视频的线上版权合作。紧接着到2017年，视频平台优质内容爆发， Netflix 在其头部作品上都给予了极大关注，《白夜追凶》和《神无证之罪》等爆款作品的海外发行权都被 Netflix 拿下，这是继当年《甄嬛传》之后又一次较大声势和规模的爆款出海。这一次 Netflix 在戛纳以高价买下电影《暴走吧，失忆超人》，其更加积极与中国影视公司合作的信号已经传达出来，或许接下来解锁更多合作形式就愈加容易了。 Netflix 的危机感实质上对于国内的优酷、爱奇艺、腾讯视频来说， Netflix 既是对手亦是榜样，成为中国的 Netflix 美剧模式等词在近两年视频网站的激烈角逐中更是频繁被提及。作为美国流媒体巨头， Netflix 的成长轨迹和商业模式一直在被国内视频平台模仿和学习，独播与原创的核心策略、全部收入均来自会员付费的模式都让国内的视频平台一度仰望。近两年来，随着优质爆款网剧、网综的不间断产出，国内视频平台打了一场漂亮的追逐战，爱奇艺奔赴纳斯达克敲钟上市。在最近公布的2018年 Q1 季报中，订阅用户规模已经增长到6130万，并逐渐形成了制作和分发优质内容的良性循环。两个月前，腾讯视频也宣布付费会员数达到6259万，优酷的大剧大综艺策略也收效甚好。虽然目前来看，国内视频平台之间版权和自制内容的竞争仍很激烈，但已经朝着曾经一度仰望的目标一步步走近，而行业巨头 Netflix 自身却面临着来自本土和国外市场的双重危机，强敌环伺。
去年8月，迪士尼在发布第三季度财报的同时宣布，会在2018年结束与 Netflix 的独家合作，并收回 Netflix 的迪士尼新电影独家流媒体发行权，仅为其保留《星球大战》和漫威系列电影的发行与播映权。因为迪士尼将在2018年和2019年分别推出自己 ESPN 体育节目的流媒体服务与电影电视节目流媒体服务，迪士尼停止与 Netflix 的合作，对于 Netflix 而言无疑是一场打击，失去迪士尼这个巨头大量的精品内容， Netflix 是必将投入更多的金钱和资源弥补。除此之外，Hulu 在2018年第一季度本土会员数量增长成功反超 Netflix， 亚马逊也不甘示弱，一直在疯狂增加投入。苹果推出流媒体服务后，双方对影视内容的白热化竞争在本土化竞争中始终保持优势，全球化过程中破除一切阻力，这对于如今的 Netflix 来说都不是太轻易的事。和中国巨头抱团近年来，中国网络视频用户，尤其是付费用户，正以极快的速度增长，潜力不容小觑，而这对于一直心系海外市场的 Netflix 来说是极大的诱惑。此前在媒体的采访中， Netflix 创始人里德·哈斯廷斯也坦诚，中国市场确实有很多很棒的故事可以讲，但里德本人也对现状有着清醒的认识，中国视频行业 BAT 三家实力太强大，我们现在宁愿选择把版权卖给中国公司，而不是直接进入中国市场。当然，抛却能否进入中国市场的客观限制，就目前来讲，里德·哈斯廷斯的策略是极其聪明的，既然无法独立入驻，就先通过内容版权合作的初级形式与不同领域巨头示好。对于已经在纳斯达克上市的爱奇艺和背靠阿里腾讯两大巨头的优酷和腾讯视频，则从内容版权输出上先有所互动，再对中国动画电影暴走吧。失忆超人的采购过程中与国内巨头阿里和万达成功抱团，国内视频平台自制亏损的现状仍在继续，自制内容不足以稳定付费会员并持续拉新，对优质内容仍有极大渴求。在这样的现状下， Netflix 用自家优质作品对优爱腾进行版权售卖，国内优质作品也通过 Netflix 打开海外渠道和国际知名度，目前这段时间这可能是对双方最好的选择了。或许简单的版权买卖交易只是试探，双方的更深层次合作也在路上。